好，谢谢我们谢志炎先生的说明。那么在这边我们现在开始进行询答。那么委员询问前，原例做以下几点的宣告。因为今天是我们经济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的一个联席会议，所以今天登记发言的委员比较多，所以今天我们每位发言的时间，本联席会委员有6分钟，必要时得延长2分钟，非本联席会委员6分钟。那么上午10:30截止发言登记。首先，我们请黄国昌委员。谢谢主席，麻烦有请三位被提名人。好，我们请三位被提名人上台。三位老师好，其实拜读过三位老师的学经历啊，三位可以说是学养俱优，特别是蔡老师跟谢老师啊，两位作为经济学的教授。在学术期刊上面啊的发表非常多高等级 SHCI 的期刊，有自己曾经是学术界的一员，我知道他们所代表跟他象征啊的意义。那因此我首先肯定三位，也谢谢三位愿意走入这一个公部门来为大家服务。但是我相信三位老师其实心里都有数，公平会他涉及的利益非常非常的大，非常非常的大。我相信三位老师顺利的通过了审查以后进入公平会，我希望要记得一件事：为什么走进这个部门？接下来对于厂商任何的利诱、任何不当的接触都能够避免。三位被提名人可以承诺我这件事吗？可以，可以，可以吗？好，好。那接下来的问题哦，我现在先请教一下蔡老师跟谢老师哦，就两位从经济学出来的，那对于公平法它本身所存在的意旨跟它管制规制的对象，是不是有一些基本的认识了？还是说在分工的关系上，这种课题还是未来交给法律背景的委员来加以处理？是不是可以请两位被提名人稍微说明一下？好，谢谢委员的那个询问啊。基本上我的专业是经济分析为主，没错。可是因为我自从被受邀行政院提名要担任这个委员，虽然现在还没有上任，可是期间我已经花很多时间去研读公平交易法的精神了。那我知道它基本上是规范事业之间的竞争行为为主，同时为了维护消费者权益以及促进厂商事业之间的竞争，所以基本上我们还是需要很多经济分析来作为它的背景的，不光是只有法律而已。那这个我了解，比如说我们要界定那个市场，对不对？要相关市场的界定，以及要看它市场是不是具有market power。谢老师呢？谢委员的询问啊，那我想我不是学法律的，所以法律的这个每个条文我一定不了解，跟精神跟立法的宗旨我了解。那我在这个宗旨跟这个义法底下呢，再把它放到经济学的分析里面弄。好，这样子我了解哈，因为蔡老师跟谢老师知道到什么程度，很诚实的讲，其实这样的精神我蛮佩服的。所以接下来的问题哦，可能就要麻烦魏老师了，来接。因为我问他们两位经济学者下面的问题哦，可能会有些人觉得我对他们并不公平，直接考到公平法。那你已经当过委员了，又在欧盟去讨论竞争法，那其实你的论文我大概也不敢说详细的拜读啊，约略的浏览是有。来，我们看接下面呢具体的问题，就有关于目前啊在公平法里面啊的联合行为，针对具有竞争关系同一产销阶段的事业，他们合意共同决定商品或服务的价格，来影响生产商品交易或服务的供需功能的话，那包括我们常见的形态有共同的定价或者是划定市定范围。我想魏老师应该非常的清楚哦，我们目前对联合行为采取的是不是原则上禁止例外许可？
是吗？好，是。那另外许可是事前许可还是事后也可以？事前许可。好，我这个魏老师都很熟啦，然后因为刚两位经济学老师都很客气，所以这些事情我都没有考他们。那我相信他们进入委员会以后，跟法律的学者一起共事，这些规范的内容跟太阳应该都会很清楚。但是接下来严肃的问题来了，请魏老师看。那后面两位老师如果有兴趣的话，一样可以一起看。这个是三家学名药厂在我国市场卖大肠癌的药。那这个癌症呢、事实上在我国癌症的比例当中大概都占第三名第四名。所以每年这三家药厂他们所卖的药在我国健保给付当中高达数亿元。但是请注意看哦，他们彼此之间啊 ,ABC 三个药厂之间本来是有价格上面的竞争的。虽然他们是针对同症状同疗效然后都是学名药的状况下有彼此之间市场的区隔也有价格上面啊的竞争关系。但是只请魏老师仔细看一下到最后全部都变成65块。当我看到这个曲线的时候我就去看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非常有趣啊，结果搞了半天 ,A 药厂在台湾卖的药完全给 B 药厂代理。C 药厂它虽然有跟我们的健保署报药价但是在台湾完全没有销售也是由 B 药厂所代理。结果搞了半天我们自己 B 药厂的药本来一度价格掉到58在它一统江湖之后所谓一统江湖啊是 C 药厂在台湾有报价但是没有卖他付一点钱给他叫他不要进来。A 药厂有报价但是完全由 B 药厂所代理。完全由 B 药厂所代理了以后他们在做什么事情呢他们在做的事情就是切割市场。切割市场哪些医院用 A 药厂的药由 B 药厂决定。剩下的全部都是 B 药厂的药。来请问一下未被提名人这有没有联合行为在这个以我对这个药制药产业的理解，欧盟对于类似这样的案件，其实都有调查过。这样子在欧盟的按照欧盟的法规里面，这的确是一种联合行为的概念，因为他们是业者，有竞争关系的业者。好，非常的好，这个是联合行为嘛？来，请主委上来。好，请主委。主委刚听到了哈，这个是联合行为嘛？我 care 的是什么？我 care 的是哦，这个是国人用量非常大的学名药，学名药在市场上面它有一个趋势，就是价格掉得非常的快，因为它的竞争关系越来越强了。但是呢，这颗药在我国非常的离奇，价格没有什么掉，甚至还有上升啊的趋势。你光从 B 药厂跟 C 药厂他们本来的报价。最后价格趋于统一以后，来我直接问了，结果我后来去看，这个一统江湖的学名药不得了，在我国学名药销售第一名，每年销售额超过4亿，这个是你们公评会花钱叫人家做的药品专利连结与竞争法规范之研究。来，请问公评会，这个联合行为有跟公评会事先取得许可吗？我就直接点名了，东洋制药。不，如果我们那个业务单位有补充之前哈，我先这个简要提一下这个事情哈。这个事情因为在是药品部分，是在全民健保的这个有一个独家议价的机制，所以我们不晓得说这个情形，就是在这个情况下联合的那个行为的报备啊。我想这个我们业务单位这不是联合行为的报备哦，这个是联合行为事前的许可。事前许可，刚刚魏委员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嘛。可是他因为有独家议价，独家议价这样子在全民健保之下的体制，所以我们张处长是不是说明一下，在这个体制之下是不用申请任何的例外许可？没有啊，你要告诉我直接法规范的基础啊。是。你现在哈，第一个是构成联合行为很清楚了嘛？那事实上面呢，他们也在分割市场啊，
那事实上就是他一家在卖啊，全部都是其他药厂的药，要买的话没有透过东洋制药的人是没有办法买的，全部都是东洋制药的人在医院里面跑啊，价格归于同一，学名药销售第一名。那问题是什么？价格一直降不下来，导致我们健保的给付每年这么高。现在我的问题很清楚啊，他有没有跟公平会申请事前许可？有还是没有？还是你们现在从公平法第14条、第15条找到什么例外条款？但是有例外条款也要事前取得许可啊。所以我先不跟你争执他有没有例外条款的适用，我只问一件事情：他有没有事先跟你们取得许可？有还是没有？没有。一般而言哈，联合行为哈是一般的事业之间有这一种我们构成这个合议的方式。那它既然是一种独家授权的部分，是被全民健保之下所允许的，已经不需要跟我们进行例外许可的，就是在联合行为的认定里面已经不属于要被有例外许可的联合行为的那个。主委，你这样讲我听不懂哦。第一个，这个是不是联合行为？是还是不是？然后第二个，你现在突然跟大家讲说药厂这样子搞不用经过公平会的许可，他们这样子做也是合法的，我完全就听不懂啊。这个跟我们在竞争法制上面，或者是魏老师刚刚所提的欧盟的案例规范上面完全就不相符合啊。来看一下我上面所秀的，就真的啊，全部都是他在代理啊，全部都是他在卖啊。结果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最后的结果是价格趋势表长成这个样子。公平会要不要跟全国所有的消费者跟纳税人讲清楚这件事情？因为这个药厂是有什么神通广大，不用经过公平会许可就可以这样干哦。我来说明一下好了。那个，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对，我是说，那么制造业竞争处的，那么目前在处理相关的业务。那向委员报告，这个案件没有来申请联合行为的例外许可，这个是一个事实啊。那至于他这个内容行为的形态呢？啊，如果说我们当然要，我就直接问呐、啊，是你们调查过、认定过了吗？没有，没有，没有。没有调查，是你们不知道，还是你们认为说反正他这样子搞也没有关系，没有调查的必要？哦，不是，这个问题是因为一般呢，我们注重是在药价上面。对啊，那药价因为现在这个药价的定呢，那么全民健保呢，它有一个没有了。我跟你讲啊，专属的一个全民健保的问题，我另外去找全民健保。是的，但问题是什么？问题是，是在联合行为上，当三家药厂报给健保署的药价，实际上是由同一家药厂在负责出面出价的，这没有联合行为吗？药价的决定啊，基本上全民健保是独买的啊，是独买的。他对药价的核定，他会参考那个世界各国的啊那个相关的市场。他什么叫做独买的？是他独买的。然后呢？然后可以这样子。他们自己之前把市场都切割好，药价都协议好，没有联合行为的适用。处长，你要不要再回去请教一下魏老师啊？欧盟的竞争法是这样规范的吗？你们自己在2016年花钱所做的研究报告结论是这样吗？好，委员。主委，不好意思，最后一个问题，针对这件事情，我希望公平会会后能够给所有的消费者还有纳税人一个交代，这个药厂为什么可以这样子做？你们认定的基准是什么？你一定要清楚的跟大家讲啊，要不然我真的搞不清楚。我们的健保每年付了好几亿，这么高额的去付这个价，这个如果是原厂药，那大家就觉得要保护它专利，这全部都是学名药，可以这样子搞哦。好，委员，谢谢。我想，我们这个今天会后一定会去就这个情况做一些了解。好，没有关系，你们可以来找我啊。我今天具名提出检举就对了。这个东洋药厂给多少立委政治现金？还有立委的办公室主任没有工作以后跑去东洋制药当发言人？好，我们会对这个是什么官商结构啊？啊！你们公平会有责任要查处，知道是联合行为，知道事前没有得到许可，
结果今天你们的处长还在上面帮他擦脂抹粉哦，我听不下去了。我们会充分了解情况，然后会跟委员这里做一个报告。好，谢谢。好，那个主委，针对我们黄委员所提出的看法哦，我并请你们哈详细的了解，给我们经济委员会还有我们司法委员会哈来做一个了解好吗？好，好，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孔文吉孔委员。好，谢谢主席，可不可以请教三位被提名人哈？第一位魏信芳委员，还有蔡文真委员跟谢志炎委员。好，请我们三位被提名人。